南韩双宋 CP 宋仲基、宋慧乔于2017年步入礼堂，但日前大陆微博却爆出两人婚变，指宋慧乔日前突然大动作删除 IG 照片，而宋仲基则是感情生变，已与造型师有染，此消息吓坏大批粉丝及网友。对此，宋慧乔昨15日首度发文，并大方晒出灿笑照回应。有网友12日在大陆微博爆料，指宋仲基已偷吃宋慧乔的造型师，两人还有共筑爱巢的举动，导致宋慧乔多次狂删 IG 照片。该爆料者更表示，宋仲基会对宋慧乔冷暴力伤害，引起大批网友热议。不过有粉丝质疑，宋慧乔本就有定期删照片的习惯，而且也并未删除结婚照、恩爱照，认为婚变传闻根本是假消息。据了解，这张照片目前已遭删除。